女孩从森林里捡到了一枚鸟蛋，偷偷拿回家自己孵化。没想到，才仅仅过了1天的时间，鸟蛋长大了10倍。接着又才过了1夜，鸟蛋居然长到了300斤。一天晚上，女孩小美抱着鸟蛋偷偷流眼泪，眼泪流到蛋壳上，很快被吸收了。就在这时，诡异的事情发生了，鸟蛋突然发出异响，蛋壳在这时突然碎了，很快里面就伸出一只黑色的利爪。女孩被眼前发生的一幕吓到了，赶紧打开一旁的衣柜门躲了进去。忍不住好奇心的女孩悄悄透过衣柜缝隙望去，只见怪蛋孵化出了一个巨大的怪物，它全身长着黑色的毛发，形似人类。看到这一切，女孩害怕地缩回衣柜，冷静了一段时间后，听到外面没了动静，女孩再次伸头向外面望去，只见怪物有一双大大的眼睛，尖嘴獠牙，强烈建议艾特你的冤种朋友来护体。眼看怪鸟就要发现衣柜里的女孩，就在这时屋外传来了爸爸的声音，怪鸟就破窗逃跑了。爸爸走进来关心女孩怎么了，女孩只是跟爸爸说窗户是被风吹裂了，爸爸没说什么便相信女儿的说辞。爸爸走后，怪鸟又从窗户外面爬了进来，只见怪物伸出了受伤的手臂，原来是刚刚逃跑时受了伤。善良的女孩小心翼翼地帮怪鸟拔出了玻璃，只见怪物用小黑爪握住了女孩的小手，表示了感谢。原来因为是女孩孵化了它，怪鸟早已把女孩当成了妈妈。小美看到怪鸟全身脏兮兮的，就贴心地帮它洗了个澡。怪鸟也像一个孩子一样开心地玩了起来。女孩晚上睡觉时惶恐不安，猛地张开眼睛，发现了一个黑色的怪鸟骑在自己身上，嘴里的口水不停地滴在小美脸上，美美的为女孩做了一次脸部 SPA。原来怪鸟是女孩亲自孵化出来的，她示意女孩往一边转头。当小美转头看去时，只见邻居家的狗狗被怪物当做早餐送给了小美。女孩被眼前的一幕吓得把晚上吃的小米粥全部吐了出来，而一边的怪鸟竟然去吃女孩的呕吐。看到这里，小美也是一脸嫌弃。第二天一早，小美只好偷偷地把邻居家的小狗尸体埋在了花园里，只是认为刚出生的怪鸟不懂什么是该吃的食物，跑到宠物店给怪鸟买了专门的鸟粮，回到家里就喂给躲在衣柜里的怪鸟吃。怪鸟并不感兴趣，看到对方不吃，小美只好以身作则，教怪鸟怎么吃小米。在小美的指导下，怪鸟也勉强吃了起来。小美还给怪鸟起了个好听的名字，小小美。看到怪鸟也会怕冷，小美给她穿上自己的裙子，我的乖乖，还真美。小美作为一名体操运动员，每天都在母亲的陪伴下，日复一日辛苦的练习，只为了能在比赛时取个好的成绩。白天没时间陪怪鸟，只能把它关在衣柜里。女孩从森林里捡到一枚怪异的鸟蛋，经过她的细心孵化，很快就孵化出了一只巨大的怪鸟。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怪鸟长得越来越像女孩小美，还长出了人的四肢和五官。这天，女孩在母亲的陪同下一起去参加重要的比赛，但是车上的小美一直往家里望去，脸上一脸的不安，满脸的担心。很快，小美和妈妈就到达了比赛现场，大家有条不紊地进行比赛前的热身，但是小美毫无心思在比赛上面，因为她能感知到远处在家怪鸟的情绪。只见长相酷似小美的怪鸟拿着斧头慢慢走进邻居家里的婴儿房，目露凶光。另一边，在比赛中的小美也感知到了这一切，眼看怪鸟就要伤害婴儿床里的小孩，小美就故意失误中断了比赛。摔伤手腕的小美也把伤痛传给了怪鸟。房间里发出了响声，很快就引来了邻居。看到邻居到来，怪鸟只好不甘的跳窗逃跑。一直视女儿为骄傲的母亲，面对女儿比赛的失误，回到家之后依旧难以平复心中的愤怒。小美知道自己做错了，主动来找到妈妈道歉，并保证自己以后一定会表现得更好，不会让母亲失望。谁知母亲只是冷冷的让小美先回房间。没过一会，母亲来到小美房间，错把躲在衣柜里的怪鸟当成了小美，随即把她拉到镜子前帮她梳头。想到白天的事情，母亲越梳越生气，手上的力气也没把控，硬生生地拽下了怪鸟的一块头皮。被惹怒的怪鸟冲过去，死死地勒住母亲。危急时刻，小美赶了过来救下母亲。看着眼前两个长相几乎一模一样的女儿，母亲立刻明白了暴躁的怪鸟不是自己的女儿。正当母亲准备解决眼前的怪物时，女儿突然冲了上来，挡在了怪物的面前。就这样，女儿在母亲面前倒了下去。影片最后，怪鸟喝了小美的血之后，很快的变成了小美的样子，缓缓的叫了声妈妈。而母亲似乎对眼前的新女儿更满意。不得不说，这部影片的反讽意义很大，告诉我们很多事情都应该适可而止。